年学习的时光仿佛一场漫长的马拉松。 Running MMC 让大四即将受跑的医学生用自己的双脚和双眼去认识陪伴我们四年的北海岸，从最北的灯塔富贵角灯塔跑回最北的医学院马偕医学院。这四年有许多挑战，每一步都是我们成长的印记。石门婚纱广场的大一同事，白沙湾的大二解剖，三生步道的大三生理，马偕医学院的大四 PE。 虽然路途遥远，但合作使我们不再孤单。前半段交给博卫义军圣杰陈云，后半段交给韦利可凡汉德燕涵。一个人跑得快，但一群人能跑得更远。欢迎各位参加 Running MMC， 等一下会由博卫来领跑，那就全程帮我举着圣火把。Running MMC。恭喜大家成功抵达这里，我是陈拓。这一关的名字明明是医学生，学的却不是医学。马偕的通识分为天地人心四个领域，也对应到这里四个拱门。等一下参赛者就将纸张折成纸飞机，往最后的拱门丢，一次飞越四个拱门即可过关。不对，这是折那个吧？然后把对折。对折这样，对这样对折，这样啦，对啦，这样啦。设计理念是什么？这架飞叫做林圣杰号，叶水源号，目前叫它叫做自己拱，没有名字，无名氏。你觉得它能飞过几个拱门？可以飞过五个拱门，一个、两个好了，赢它就好。你的飞机是林圣杰就好。我不是可以过五个拱门？我看你怎么飞啊！哦，到两个哎。看来你们都没有做航空飞行系统的表演，丢纸球总可以了吧？为什么会觉得丢不过啊？OK， 哎，为什么会觉得丢不过啊？我回去喽。跟博卫先生，你作为本局唯一一个在丢纸球比赛中还没有达到第四轮，你有什么样的心情？不知道，我就没丢过。你对下一球有信心吗？有，来吧。我靠，也不是。我靠，也不是。你在故意耍宝？饶了我吧，我不故意的。再招，再一次。好吧，恭喜博卫通过。
看起来跑得很累。恭喜你们成功撑到这里。这一关的名字，那一天他们想起被解剖支配的恐惧。马偕的医学生在大二最重要的课程就是学习解剖学。等等，地上会有九个板块。每当我讲出一个肌肉时，参赛者需要讨论，并踩在两个正确的板块上。每个板块踩两次后就会被没收。如果踩到错误的板块，就会有非常严厉的惩罚。Terus minor, biceps. Biceps 踢两次了，我就把上肢移除，做两个。Quadriceps femoris， 觉得有点刚。The PDS， 没啊，就没了，就只能这两个，只能这两个。既然这么想当青蛙，我就让你们变成一只青蛙。你们的惩罚就是做青蛙跳。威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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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叶婷。恭喜你们完成了这一关。接下来的路程会有第二组来接替你们的圣火。欢迎来到这一关，这一关的名字叫做疲倦的你废到笑。说到大三的医学生涯中，生理课的肺活量实验肯定是最令人印象深刻的课程之一。待会参赛者会从两个箱子中选择一个箱子，将气球吹大，填满整个箱子后即可通关。请大家帮我选一个箱子，然后把这个箱子吹满气球。小箱子。好，因为我知道大家都累了，所以我们就吹小的箱子就好了。那刚好一人一个，那我们就开始吧，我先分。2000 years later. 耶、yeah!摔倒在地上了，犯人究竟是谁？我们制造一些效果。我怕鬼啊！以上纯属虚构。哎，老哥在搞笑、哦。好嘞。啊，这很伤哦。哦，心脏，心脏。哎，谁？马偕医学院，恭喜你们！而这是十分遥远的这关的名字。学会 PE 的我，你未来的医学生活 ，PE 不是就有分什么视触口蹄，它的是视视诊，还有另一个是你是触诊 ，hair shoulder knee and toe， 可凡你是扣诊扣诊扣诊，叶涵是听诊嘛，听诊听诊，哎，怪怪的，难度有差。那我等一下会这样子打节奏，像是。跟我 tempo ready go， 触诊三，触诊触诊触诊，不要十一次 OK。跟我 tempo ready go， 触诊，听诊二，听诊，扩诊三，扩诊，听诊二，视诊，触诊，十一个了，耶！过关了，好爽啊！
到此为止，你们已经完成了所有的挑战。结束了，报告历史喽！等一下，等一下，你们要去的方向是那里啊？宝贝，来吧，宝贝。蛮舒服，而且蛮好玩的。轻松松玩具，小菜一碟。就在跟同班同学做一件很正面又积极的事，是一件很不错的事。见那个北海岸的那个风景还不错，就跑步时候看到那个海，还蛮开心的这样子。很累啊，因为我很久没有跑这么长的距离，很久没有干这么傻的事情。很想吗？我觉得太轻松了啦。除了最后的几公尺外，其实还蛮顺利的。会，我也想要把那最后几公尺跑完。最难的竟然是跑上马街的。如果你现在可以给我爱心吗？